大力了，当啊！哦，哎，真成啊呢，真成！哎呦！哦，足悬的，足悬的啦！宣布今仔日的任务就是咱要做东路。哪有可能？啊，嘴开开，叉牌开开。你拢拍袂准，你把手，伊拢把手看这边来讲这边，我看这边咧讲这边，拢拍袂准。主管会做什么工作？喂，当罗，到这边，阿姨是地路。OK。 博士，即届招咱来这个宜兰，系啊，哦，要啊，超食好料的，对，葱仔饼，鸭掌，哦，洗温泉，对啦，啊，医生甲阮约一个这个幸福宫，伊讲要来宫庙要创啊？对啊，佮甲阮约个宫庙，哇，大家拢遮隆重呀，系啊，使啊呢。 哇！这个水的粉红啊色的西啊呢？要正香啊哟！哎呦！啊，哪咧拄久啊？对方呢，日头赤夜啊咧困哟，吊耍哟。你好，哎，搞早！啊，这烟斗甲水姑娘，你看这两只屎吼，嘿，怪怪的。对咧。啊，即摆你看日头，拍骹汤啊。啊，日头赤夜呀，啊，不我要爱起来。精神，啊，即摆这你袂使哦，啊，讲落。我无讲过。卡落啊。去洗一百就有啊。 酷势一百系哦。哎，啊，讲一声，讲两声。随带你欢喜。哦，你来，我来。你来啊！水你看起来力头较饱。好，哦，你讲你甲讲落就真诚啊？是吗？绝对会真诚。真诶啊假？嘿，较大力的。较大力了，当啊！哦，哎，真诚啊呢，真诚。 是咧欢迎我吗？哎，跳起来！任务来啊！啊，啥后面制作文创商品。文创商品，先摕落来，因为咱这无摕落来，伊就袂使落来。好看，赞哦！拍婆啊！辛苦啊，高知。这种兄弟啊。你有高兴的。这啦，这才是重点啦。制作文创的商品。系啦。叫阮做啥啊？是哦。无可能吧？啊，莫直来。我即马咧。要讲录节目呢。对啊。反正阮这录影吼，你先莫甲阮交叉着。阮讨论者，是要叫阮做啥？做啥头？啊？做啥头？还是讲
你来看这，你看这。嘿，这两个哪会看起来面线？哎，兄弟阿胖呢？阿胖呢？哎，这亮哥啊！你别来这创啥啦？哎，阿胖，哎阿胖，那个就行了。奇怪，你看，那就行啊。是要来甲阮讲画几碗对无？画几碗吧？画几碗，画几碗我是负责派领部要互恁。哦，无怪，无头拄有两只狮看起来，敢若动作较慢。嘿，一只尔啦，一只啦，你一只看了较慢啦。叫我查。哎，亮哥呢？亮哥，看到伊就只想要唱嘿。我想要转去。哦，无你先转去，恁先转去，阮来好啊。我来俩就要转去倒位啦。啊，我今日有领部要派互恁。对，恁小想者，恁小想者。恁叫看卖啊，咱今日要做啥？我甲你讲，这我有经验。哎呦，这人使的话，就是甲狮仔头有关系嘛。哦，对无？一定有关系。既然安尼哦，我讲你一个灵感的来源。我唔免啦，我就直接来，咱来造一个来，你帮我带去。咚咚咚咚，嘿，咚咚咚咚，嘿，咚咚咚咚咚咚，啊，调开，调开，调开，你要放这，你要放这，你要顶放这，你顶放这，你顶放这。来，咚咚咚咚，嘿，咚咚咚咚，嘿，咚咚咚咚。小等下哦，小等下哦。电豆无不是，你等你上尾你要徛伫，你要开我卡，你要开我卡照片。无可能啦！咚咚咚咚，嘿，咚咚咚咚，嘿，咚咚咚咚咚咚，咚咚咚咚，嘿，咚咚咚，哦，你讲讲你变较散，哦，你试看卖啊，我所想一下。我看你老公啊老弟，哦，我唔是，我唔啦，我老话老人呢。哦，哎呦，哎呦，是有啊，不是有尴尬？有啊，不尴尬哈。咚咚咚咚咚，嘿，有迄扮势哦。哎，啊你嘴无叮当者？嘿，嘿，哦，啊把酒。迄目迄个目尾。哎，你帮你晓无？哦，够热呢。哦，足辛苦的呢。哦，来哦，你想是什么？我知影，栽头的翁仔。哎呦，狮头翁啊，有可能哦。我即马学白想，即马就是创意嘛。其实是安尼啦，我是老第八元，对不对？对。今仔这个吼，算年轻的，算新的第八元，第八元伊可能先来有预售啊。啊？哦，那有可能。来这边。啊？我就要宣布今仔日的任务，就是咱要做东楼。那有可能。咱 boss 今仔日叫我这个老的来吼，哎呦，哇！就是要介绍恁这个东楼要怎做，但是吼，咱拄则走无人西对哇？对，人西有这个logo店啦。有 logo 店家。 logo店咱先来了解一下，这 logo 这是大卡的啊，对，大卡，这叫卡细卡的哦。这毛细开。哎，这讲是，这应该是平常时看到迄种吧？这不是牛肉咯，这是广东楼。哎呦，东北有，声音无共款，这较亮，声较亮，较油，这较尖啦，较尖啦，啊，较定，声较定。当然，迄个大卡啊，大卡就是负责较低音的嘛，所以咱有关音的、低音的，啊，迄是台湾楼。哎呦，我拢唔知这。啊，这有这鼓，啊，这我看，这我知影这鼓哈。哎呦！谁就是谁，有看，知影哦。哎呦，手鼓，所以讲咱即摆这 logo 店，啊，佫有这，哎呦，啊这哎，你大家拢会晓，哈，你大家拢会晓，这个卡袂了，你知袂？你嘛会晓，来来来，这有酷炫，这配合，来。所以，你嘛是啊，要出山的哦。真香啦！怕你人是免咱人啦，我甲你介绍，来，团长。哎呦，团长，团长你好，这笑人了嘞！有可能。红兴社的团长啦。哎
管理处，管理处，我811的。 阿鸟喂，团长，咱你已经结婚啊，你唔来？啦，无啦，无啦，卖个强啊！团长，即摆是，你甲阮介绍一下。对。哦，这安尼一组安尼是几项？啊，安尼恁至少安尼人一届使安尼吼，啊几项logo夹起。哦，那像咱广东赛哩，嘿，人赛部分，咱的后场的配合就是讲有鼓，有操，超这有做操啊，这有做操啦。哎，迄个咱广东赛的。广东赛的广东赛咯，台湾赛种路无啥共，哦，就是伊的迄个大细片，寸尺无共。但是讲正经的啦，讲要做这吼，我感觉是无啥可能。你确定吗？这一般人会晓做这吗？这有法度，这嘛是人做出来啊。是吗？机器做的吧？不是一般人呢。人做的对吧？这人做真正的，哎呦。 哎，头前遐，啊，靠边遐停，来，搞啊吗？到位啊，到我路边。哦，有啊，做一排只的。哎呦，有呢。看到啊，哦，好来，咱来，来看卖一下啊。看到啊啦。看到。哎，这是工厂哦，还是恁兜？什么咧？阮兜，这恁兜哟。这人咧做路的哦。做路。哦嘿，这介绍一下呢。 这敢若大庙外口。有啊，拄则咱看来迄大卡的迄个，因咧介绍讲台湾路有无？对。大卡就是这中间有铺起来。这因后生啦，较细。这你看迄大细安尼。对啊，伊顶管都有这个什么收。这会使做音乐的。 什么歌？丢档嘛，这是咱宜兰的民谣。这种物件，这有做啥？你知道？我介绍，这有做编锣，编就是编曲的编啦。你会当用这锣啊吼，落去编音乐啊。你会使用这写歌。嘿，因为或者编锣啊，所以讲每一粒伊拢有对应的这个音。我晓准讲这个锣，敢若讲了会响的。啊，所以讲伊这个唱歌，唔是讲黑白拍的，就是一个音安尼，伊爱对着伊的音嘛，对吧？这些东西师傅讲啦，所以咱来了解因的制作的过程就好啦。做好做歹拢无要紧，来体验一下，好不好？试看嘛，无要讲弄用我派。物件莫讲弄歹。对，给你。好来，去找麦克胜啊！好，咱来看卖。哎，我听到啊，有听到无？大声！这个这个好大声！哇，犀利哦！伤悍吧，这个。欢迎来到林武铁工厂。你就是林武本人吗？哎，林武是阮老爸。哦，你老爸，你是林武因囝。哎，囝。第二代。第二代。所以恁这几代啊？我第二代，啊，阮囝嘛。囝啊。即摆第三代落去接嘛。啊，所以讲咱这个铁工厂，原来有历史啊。哎，80多年。80多年。哇！你看，哎，自日本时代到现在。我清调啦，我清调的。明年才是啦。 80几年。哦，所以讲咱这个铁工厂，有做这算锣，这算锣嘛吼。哦，这算迄个档的嘛。档的。丢档。啊，是不是就较早就拢做档的？以前是做铁的。做铁的。铁工厂较早做铁的嘛。你是做什么款的铁开始？拍铁啊开始。阮爸就做一寡农机啦、机械啦，像火鼎啦、干燥机啦，细型的机械，当应用的。啊，到尾有啥物机缘开始做这个？这个就是一个人客，嘿，伊就请北管的师傅师啊，伊就在当炉底只破去。破去啊！对只破去，嘿。啊鸟喂！
啊破去伊啊来只布，探听乌鱼咱市相同的老师傅杀人。哦，现在问嘛知影，伊就讲知影讲林哦，摕来用用个布，搁啊批完了后，感觉迄个声比原来较好。哦，啊，伊就要求讲，叫伊甲做一个新的底下开始。但是恁爸爸哪会知影拍落去是啥物音嘛？系啊，哦，迄当阵啊是哦，声音是讲即摆是靠耳孔听啦。较早即摆你学会了后，散手学会了也变脸。嘿，哦，伊变形，伊的动的物啊会较嫩嘛，救我会回应就拢无声。嘿，哦，啊，经过哦，甲敲打，甲断打了后才有声。哎，安尼我有一个问题，阮今仔有看迄细汉的广东的有哦，迄无迄落，广东无这粒瘤啊，豆仔啊，无加这个豆仔，因为像拍鼓啊，爱拍中较响的声。有这条线，伊就声音较会集中，较会集中。太结啦哦，迄声太结。啊，你若无这条线声拍的，刷无一去，解就哗就出去啊，袂晓哦，所以讲这条介重要。所以咱讲就是讲这粒，讲这条啊讲边仔声佫无共。无共。啊，讲看卖，我讲看。你先讲中，更上讲中。哦，皇帝要出来，皇帝出巡啊！圣旨到，好对吧？好来，啊，来边仔来。哦，安尼刷去啊！声音较无一样。伊这个东炉哦，伊这个面，阮讲叫做罗豆，老豆，啊，这简称这是罗仔，老仔，就是我本人。人的不在。老仔，豆仔啦，啊，这个豆仔啦，每一粒会东炉的灵魂拢伫遮。是豆家啦。你要哦，要音板，音板，你互伊附带什么音？关低音、音长、音短、输入哦，也是拢伫拢这个调整。罗豆落去调，这是安怎调？大细粒落去调，还是讲布啊，较碰较关来落去关机、关机落去调，嘿，拢爱调。哦，咱正经啊学看卖这条。啊，你系啊，恁了解较差不多啊吼。嘿，了解了，了解。体验一下无？好，去看卖做这。有无？使会使啊？会啊会啊。我了体验一下。我来去看卖啊，好不好？这片就是迄片吗？那有可能，这边啊，差太济呢。这边赛讲是较迄个罗仔。我会使摕起来。啊，伊这片哦，本来这边偌大，平平啦吼，哦，白白。这拢平平啦吼。这我有几十斤无啊，这个有一个这衣裤啊，这是啥？这伊啊，哦，迄无啦，个就是这你看。我煮火锅的。这是伊的毛啊，我知啦，模型，这动的声哦。哎，这个。哦，这还袂做是安尼尔哦。歹听歹听。足响诶。伊这就是要有响动。啊，然后过来过来，安怎豆做？仔是要啊，出来哦。就咱这本来伊咧加盐的时就掠伫中心点，你边掠对中，无伊本来就掠好啊。掠好啊吗？这个。这个无？哦，有一个那个。凹啦，哦，咱即摆已经替你掠好啊。知影讲炉仔要偌大，就是直接拍一个圆规。哦。你就知影讲你要拍这粒。对啊，四因为条。你拍的层次就是咱由内往外，啊拍到这条就袂使拍。哦，到这条就袂使过来，这条要拍到这。袂使甲超过。哎，袂使啊，这我知影，因为伊是一个安尼么字形啊，凸出来，凸出来啊，伊毋是安尼规个有无？好啦，我先示范一下，示范。你先 party 一下，吼 ，party 一下。拍梯啊，哦。哦。啊，你讲啥？你讲啥？三哥，哎，你有看到你现在大声，你耳朵敢袂听？快去啊！猫落啊，哎呀，猫落哦，猫落伊个即摆你看就看有。哦，伊形体出来啊呢。有啊。有呢。使你安尼耳孔会去爱去看医生拍无？落去先嘴爱开对，开。因为我就是安尼。哦。哦，我头拄拍出开诶。哎，我嘛诶。我阿嬷甲我教，伊讲我写
嘴爱开开。无拍开是哦耳孔会扁去哦。因为耳孔内面这伊是合起来的。嘿，有可能有一个门啊。来，我试看卖，我试看。啊，你嘴爱拍开哦。嘴爱拍开。这支哦，较细支。你拍就莫跳过条线。咱就拍这中心点。所以你甲讲的，大啦。你讲啊紧哦，下面就无体力啦，你爱大力压悬，我拄则就已经无体力啦。无爱压悬，爱较慢，自头头拢无得。我张腰就闪着啊，即摆来换恁来啦。我少年，阮这较粗勇，阮这对哦。我有咧练，有咧练咯，平常时都摕几棍。因为即马爱摸筋啊，爱摸筋啊，阿弟，啊，嘴开开。哎呀，有较开吧？啊，嘴开开，脚嘛爱开开。哇，转，还要爱转。转。哎，我刚刚雷公呢。你拢拍袂准，你超过咧！伊拢把手看这边，讲这边，看这边咧讲这边，拢拍袂我准。遮拢会使讲吧？哦，你在超过啊？你看。超过要哪紧拍？我讲会够整理。会使整理的。我有想到一个问题，就是制药边，迄声音足大声，真大声，好大声甲，我就想讲，哇，唔知使有淡薄仔吵的人无？啊嘛无呢，阮至少甲伊讲话，伊嘛是听有，系因为阮阿公有吵的人，所以我知影迄其实影响足大的。但是我看到伊咧甲阮咧介绍的时阵，伊目睭内面的即个热情吼，我就知影这真正伊足爱的。打拍的。哇，厉害！哦，厉害！啊，袂哦，买使，买使。啊，你也来，我来接。好你。哇！弟姐，哎呦，我姐欢迎哦，你看到就好嘞，看到就看者。我用手换，啊你没有？等下啊，你等下卡掉我手。你看到就好嘞，看到就看者。我用手换，啊你没有？等下啊，你等下卡掉我手。对啦。好嘞！来啊！来啊！对。喂！你明是安尼哦，讲安尼时阵哦，靠好，啊再佫往你继续讲。讲这边啊，哦，即摆咧靠袂较油啊，对无？较油啊！较油啊，啊，再换你来。哦，来啊，吹落哦！你做啥配合了足好的呢？但是我发觉一个代志，就是你出来前内面愈来愈无饱，啊，愈无饱时阵会愈会较歪偏偏去，嘿，啊，你较有力头时阵较袂偏，对对。啊，但是这爱定爱定的，对啊。你无定伊啊，我一输啊都要发现。你现在公公会飞出去。这若无常常咧做，半点钟以后一定踢手，一定踢手的。啊，即摆这你还搁用这哦？哦，搁用。我来试看。换你，来，帮我，啊你讲你可以啊。啊，你还徛咧遮啦？哎，对。这边我手较顺势。等下，主持人啊，啊你，无你来我讲好啊。免惊啦，我做袂准。免惊啦。足恐怖的呢！我看好准哦。好来啊！我嘛足紧张的。啊shit！就算嘞，咱保养甲补10个尔。对啊。拄则刚刚迄个麻糬。对。来，我你来试看卖啊。行了，正经的。啊，我帮你讲。对。无。哎呀，
我来讲，因为你合作有一段时间哦，我知你无法度落手啦。对啦，我这种代志我来做咧。清嫩。你妈咧哦，我是细汉时阵甲你合作过哦，你莫袂记住。快乐孩子王嘞！自细汉看你的影片大汉。互你体会一下什么叫恐怖。小蛋，你即摆你会感觉，我来试一遍对无？你看是你最恐怖，你看。你家己想看嘛？小蛋，你最近做，你家己想看嘛？哦，来啊！这袂使讲真笑。哦，袂使讲真笑，来。较认真的吼。我伫边仔看嘛就变掉。这第二个歪去咧。哦，我错一个。拄我第二个拍到这。我嘛要拍一个。哦，我会讲安尼，你遐找一个人啦。恁家己的玩具。人嘞？喂，阳光。老师啊。阳光。这个代志我你啊啦。你也去看嘛啦。老师，啊啦，拢我行过一关啦。嘿啦。这先就。哇。你个，我胡家的啊。当啊连脚拢淡薄脚袂起来。真的假啊？真的啦。你小心啦！伊这我是这可能是最后一。袂使讲生笑的这手咧。爱趁钱伊可能是咱最后一集看到伊啊。你最重要，你国宝。国宝。细细只个国宝。系啊，来哦。细来得啊。哦，细来。你就给你卡咧抓。哎呦，其实是还好啦，还好，哎，淡薄闪着。这个形照出来就是爱看安尼吼，看这边，哦这边。哎，有成功了。哦，这大财规了拢拍出来啊。对啊，路财袂歹哦。嘿，其实袂歹。其实讲了袂歹啊，笑笑就讲啊了。对啊袂。歹啦吼。哦。有。哦，哎呦喂。对不？哦，对吗？对啦对啦。对对的啦。丢卡，有拍有卡。丢胸啊！我真是有用这深蹲的这种概念呢。有啦。这第一摕用啊，啊顶来啊！哎，啥物？诶，咱这步的甲高的拍出来，迄声拢无共款对无？啊，拍到外部。无啦，拍到形体，甲干面肌度高。咱这拍的目的毋是讲你甲拍有步，咱要甲拍有结。哦，因为伊的材质本身，你经过伊甲拍吼，伊密度会增加嘛，对无？啊，所以这嘿，所以伊规个迄声会平均嘛。哎，愈拍愈好。来。哦，三传染我讲一个手拢生你。对啊。来，啊，有迄种功夫堂可学以换后一站哦。哎，哦，哇，就是做这啦。这高水呢哦，高水这有啊！香啊！哦，这敢袂遮忝呢？这歌真甜呢吼。不要乱用，这应该毋是用讲的吧？这是用手要拍。哦，诶还有一个迄个帽啊落去嘛是恁家己拍的。帅哥，帅哥你好啊，他修专心啊。早餐店阿姨，帅哥你好。你好，这应该是恁後生嘛吼啊，。恁介紹這我後你生，好，哎，你好繼續伊，哎，少年呢？甲你講安怎做，安尼好啦，高一了啊。解個。别来前后，嘿，不要情哎，况。咱叫阿賢，安尼算讲团成啦，这团成落。这路这算应该较少年开的。嘿對。所以安尼阮甲恁囝小學一下。好，我即擺你遮吼是咧拋光，哇，你足水的呢。嘿有芳好啊，啊恁慢下試看覓。这是泡啊未？嘿，這還未吧時間久啊，時間久哦啊。，安尼会使比較一下，你看家己看，你亮度无共款。这都胖。但是我感觉这有一種復古感，有人可能愛一種。對不？哦，迄这都炖出来。嘿，哦，炖出来是安尼啦，我再看看，炖出来是安尼啦。哦，啊，伊这样会烫好伊就。看我变这些，所以这嘛是重的哦，對，嘛是正重的。台灣遮重。哦，
安尼阮即马先配养这对无？啊，小等来做这。好，好，好，来，即马要来芳吼，芳的步骤，才有一支安尼阮伫后壁较固定的物哦，件，这敢若夹啊的物件，套好食。哦哦 ，OK，了后这开关甲拍开。哎，这个是青桃，这个青桃，青桃，那是什么材料？专门伫芳金属的，哦，金属要芳，啊这是布轮啊，啊你甲抹起来。哦，还挂伫咧布了那。安尼，啊手大部分甲固定啊甲拄落，啊互伊洗。安尼就金啊！哦，啊你，老师你下试看卖。哦，啊会烧，会烧，所以这个手爱安尼拄对，的，啊伊家己会走吗？家己会洗，你甲拄落就会洗啊。我试看卖。试看卖。呼噜呼噜。哦，对。啊对啊，对啊，有一个。卖饲伤完就对了。对，卖饲伤完。互伊胖，互伊胖。哦，有啊，胖起来，胖起来。对。哎呦，金丝，你来看卖。我看一下，哎呦哎，水晶青条，烧嘿，所以挂手龙就是啊。哦，烧，好。袂歹咧吼。我就惊啊！给你5000得。 5000啊！我等下家己拍。我是足好奇，恁若想着用这种较细粒的。系啊。原底啦，原底阮爸爸，嗯。应该讲为阮阿公开始，嘿，因有法度甲路愈做愈大粒。是。吼，就即马今仔看到的，一般尺寸的。对啊。因他做到直径240的。240呢？比我更较悬。240公分的。哎，我就想法是讲，我就做大，咱甲做细，因为做大。 携带无方便，嘿啦，我都炸啦。啊，做细是啊，这算吊饰，一个敢若艺品的物件。嘿，对，对无？你讲安尼小朋友嘛会使来做一耍。所以这是你发明的哦？应该是阮爸爸发明的，我互伊 idea。哦，恁做伙蹦出新滋味。啊，伊做出成品了后，伊原底是这种送互人客，人客呐。伴手礼，伴手礼。要大了伊送细了。 哦，啊，我就是甲去读书的时阵，啊，我就四界猛看去行的，就看讲人有 DIY 什么货安尼，动手做安尼，我就甲阮爸爸甲伊参详讲，咱嘛通工厂，咱互人来参观，动手做，目的是要互人熟悉阮啦。是。嘿。啊，但是你本准是读啥物科？你可能读迄乐器的、乐器的对无？唔是嘞，唔是，个要看卖，唔是。读乐器的。这是看就知影你外用。来。 这就是做餐饮的啊，餐饮科的啊，做中破西，嘛唔是做中破的哦。各有，数学系、数学的。无遐厉害。戏剧科的，戏剧科。表演嘛唔是。我感觉伊应该是敢若工程师还是讲。工程师。我是读迄落医学。哦，你读医啊？医学相关的，医学相关的。 啊，你哪会愿意转来接哈？有啊。哎，阮爸爸就知影生我一个查甫的尔，我无希望伊就是伤忝。嘿啊，轮你我这辈。所以即马算讲用创意的方式，或者会使继续传承。做安尼艺品，安尼水水啊，啊少年人的。对，较介意啊。但是你拍迄嘛是已经做师啊嘛？对。你嘛是做出师啊？我嘛自细汉有甲当。哦。 打摆啊，咋？路歹，你目睭看有吗，老师？我连下大都拔袂好势啊！你叫我拔这。真的哦。这位大哥，你的生活顶管有啥物问题？连下大拢无法度。我嘛拔到哩啦啦个。快递龙仔，快递到。是。什么物件当啊？哎呦，这歪哦。什么物件？鸟尾。什么物件啊？你。蛙跳跳。即摆是安那？动物吗？迄是什么动物？哎呦哦！差钱。这是摘山来的吗？
狗，一只狗呢？我没有给你关掉啊！怕啦！你袂使拍，袂使虐待动物啦！哎，当的你唔当咧，哎，我要干破书，我要干拍啊！那我真系复杂来，为只饲落啦。哎，足恐怖的咧！对，这这刚有一张纸啥？唔是啦，唔是啦。无啦，以后这可能无法度关啊，这系啊啦，啊饲落就好啊。啊，为药剂遐个饲落。这应该是。叽叽叫咧。哎，我头一摆知影这叫，拍了个叫。恁哪会使欺欠我的高山啊员工咧？无礼貌！是讲巴蒂、董仔、黄山亮、阿庞，请恁四位即阵随去三星太子殿，有任务爱执行，有任务爱执行。有任务执行。什么任务？够高呢？哦，拍摄。你叫咱去太子殿，太子殿啦！阁有任务，敢会叫咱掠狗？哈？哎，你头安尼真正就是去掠狗的。即摆 boss 无啦，爱尊重伊，伊拄则有搞叫，该尊重者。伊讲啊，会死的。阮死的，阮死的爱接任务啦。委托的。咱就已经死啊，是无啦，无死啦，骗骗。阮死的啦。啊，已经死啊。嘿啦。所以伊即摆任务要派互咱就对。对啊，但是阮你讲到啥物太子宫哦？嘿啊，太子宫伫对。哎，你知影伫倒？你三星，问你就对啊嘛。正常啊。你知嘛吼？正常啊，无咱 DIY 做的无，咱就赶紧去遮。好，歹好，来，做。啊，较认真诶，较认真。无好啦。无咯，我成为我连空都找无。哎，所以是3个颜色，3个透。这个也是个。你要怎么？有大粒的哇？有啦，大粒。大粒我看无啊。目睭歹去，目睭歹啊。目睭歹，歹势，这目睭较歹。我连空都找无。啊有啊，找到。咱三星的这太子殿啊，到伊啊，大庙，你唔好讲咩哦，谢你哦，来，爱大间诶。对啊，现在跟路遐好。你知咱 boss 交代就是讲，叫咱来遮有任务啦，哈。对啦，哦，这就是那任务。这一个八官团你知道？被 N 找吗？哎，咱来了解一下。这专业的哦。少女团吧，哇，超水啊吧！哎，咱这团是，对啊，八关乐团，乐团，你在台湾打工然啦，对啊，好嘛，婚丧喜庆，做老的啦，做老的。但是我想要问一个，就是有人捌听过对唔对？对。这条歌拄啊表演，这条敢有歌名？哎，对嘞，阮拢是白记，阮叫做白记。白记，对，阮是白记，大家拢是音乐谱哆来咪发嗦。对，啊，阮迄是字谱，阮是乌流公，我们是车乌流公流乡这样。恁的团是什么名？荷兰虾，依兰荷兰虾。依兰荷兰虾。对，北管都是宜兰的做完地，对。哦，富兰社啦。对。是，啊，我介绍我的团员入来。好来，有请。
妈妈。都来了，都来。都来。麦 K， 这是妈妈。对，这是妈妈。哎呦，笑脸二哥。哦，这是我的大哥。林大哥。这是我的阿姨。这是阮家的弟弟。专家家族的。我做的啊，我一点仔位。哎呦，专家拢伫遮咧。团队是以这个家族做基地安尼吼。对，因为以早古早是大家无代志，除了做工课以外，大家都是耍音乐。规个家族大家。都会家己的厝内的人亲戚拢叫来。算讲学音乐的囡仔袂变歹。我慢慢讲这句。对。安尼厉害啊！所以讲，咱对拄只咱伫迄个，西遐做路遐。做迄，咱咧做迄路啊。东路。我小都有伫听。而且上主要的乐器就是东路。其实最重要。阮迄条路嘛是领有东路，因算上不离久的，因为老辈啊，嘿，然后禁固经济。禁固啊。你嘛是算上大声。5、60年啊！哇，恁的招牌就是拢用路。阮的招牌就是路，因为较早。无头机，无咧无遐，对，无离合，就是写喺大路顶悬。每一团路，今仔日是来上，搭一团，就是看大路。安尼最重要的呢。对，所以大路对阮每一个北管内底拢是真重要，大家都是伊的离合，就是 logo 啦，对无 ？logo。我要先选问一个问题，北管甲南管有啥物无同款？一个较差，一个较优美。哎呦，一个较老的，一个较优美。做老的就找北管。对，你若是要老的流花，就是北管。南管是啊，线啊较济。对，伊就是走线路的。线啊，线啊，所以恁就上主要是讲。我都是老的，因为只要老的落去，大家都会看过来。对。这个老的都有水开。对。所以老师做的专业，对吧？做老的都要找北管，对吧？伊想讲好家在，无甲互你问好倒啊。对啊，好家在要甲我惊死。恁学啥是分配还是家己紧？看较兴趣，伊都兴趣拍鼓。我刚刚啊，我大哥是唢呐。我感觉刚刚拍锣，刚刚较轻松哦。无，你等你试看诶。系啊，你要试。我拄则有观察无，伊哪讲着无？伊爱哪看迄？伊爱看这个鼓点。恁若无看的边鼓所以无？你即摆咧团的指挥是啥物人？大家拢爱看这个。是妈妈。指挥啊。恁头拄看的拢是牌子的部分，阮阁有唱曲的所在。啊，你哦，如果当变化出唱曲出来啊？一定爱啊！有法度唱一个无？你放我。大家歌戏调有啥物无？系啊，有吗？真无共咯，很不一样。蓝弹，加肉加三斩，看戏看蓝弹，听蓝弹，看戏看蓝弹。这我无听过呢。所以蓝弹调就是算恁咧做的，北管的曲。北管。恁即摆集团等的主唱啥物人？我。哎呦！哦，紧嘞，来，安尼来。形象姐来。有够期待啦！今晚要邀请到咱宜兰这个荷兰社，为阮带来上水的美丽团组的表演。来，荷兰社歌来见。水。走啊！一句话讲食肉食三斩，吼看戏看蓝弹，吼啊，这叫做蓝弹调，这种蓝弹调就罕咧听到，所以我感觉这个部分吼是真正需要看有啥物专家学者吼去甲记录落来，安尼。如龙伤心为何以大神动气干戈？却是为何啊？我神官哪里知道？这毛团好些无力，
我心好与他建立，有理不还，勇矛不断，换把恶言相欺，鼓处与他动起干戈，如初代兵到门来。哇，太厉害了！太精彩啊！团队来，哎呦，哇塞！你咧唱的时阵，敢换一个人呢？对是啊，啊，因为我爱带入迄个角色，你头拄是你拄则是演倒一位？孙悟空。哦，因为蟠桃蟠桃花，蟠桃花嘛。是。哎，你本身是歌戏底的哦，嘿。哈，啊，你嘛是我学戏剧京剧的、戏曲的，戏曲的嘛，戏剧的嘛，吼。对哦。哎，我啥物拢无过，我报第二个。啊，你报第二，恁这拢专业的吼。我甲我结一团。啊，无恁是我是来第二。我帮你叫车。你爱负责收钱啦。不是，我会讲，表演人是最重要，但是一个最重要的，爱有观众。对啊，我来做恁的观众，对不对？啊，你做阮的金主啦。我拍婆啊呢，对不对？我来看一下你歌本，客背啊。伊这歌本内底，这已经足久的啊，是老一辈传落来，所以阿公阿嬷传手写的。拢是手写。嘿啊，啊你那会爱用迄那个透明胶带甲粘一下？因为阮惊字到时阵要改，也是要写，袂当用，对。所以阮拢唔敢甲破坏。有复印甲影印吗？阮惊复印红头题，每一团拢有因家己的方式。是。啊，大家拢加大家头，啊，家己拢有家己的标注，对。所以阮大家每一团唱的，也是因的拍点拢无共。对，因为拄则有几字，系几句啊听有，啊几句啊拢听无。你会使教阮一句，阮唱看卖啊无？好啊。较简单的。我甲恁教菜板好无？菜板。试看卖啊！阮拢歌手出身的，拜托的，挂袂起上。来到这我念一道，即摆老师拢伫遮。来，我先念一遍嘛。你是念一遍。阮学一句安尼啦。孙悟空出咧东门啊！出咧东门。嘿，啊，咱都会用唱的。好来。孙啊！悟空啊！我看遮恁可能都袂唔通啊！一个唱到5分钟。这个看恁就是要看厉害的所在。我变调起来啊！孙啊！孙啊！差不多。孙啊！就是要看迄个音，看啊，听有的人就知影讲，哦，这个人有看到遐。哦，有练到遐，无练到。孙啊！哎，来，迄个歌戏啊，来。歌戏。孙啊！你是有吃口？你是有鼻炎是无鼻炎嘛？无啦。我迄音记袂调呢。孙啊！有89分。华戏班底，来戏剧来，等下下来京剧。啊，你到时阵手爱好看。孙啊！加一个音。孙啊！那音可能又不一样。加一个音。咱就在讲孙悟空出动门，哦，他甲唱，我甲孙尔，唱一字了，无多。来你就袂了，敢若一字啦，敢若一字啦，敢若孙啊，对袂？孙啊，就无多，就较无孙的。我靠孙哥啦，我靠我多啊。孙啊，可能你会唱甲最好吧？是安怎？因为无一定哦。哦，白纸，对，你是白纸，你试看卖买唱啊？但是我有可能叫把你污染。可以，
看看我家来，看看歪去。你要团队的手啊，来团队的手。来，顺只能杀顺啊！哎，手了上好呢，就稳呢。孩子就是不一样。哇，厉害！因为迄真正毋是一讲就会使学，因为我较早咧学京剧的时阵，老师咧唱，阮就是爱用手机啊录落了，等去一直听，才有法度唱出来。所以一个孙，大家都学了啊哈，啊，敢要搁继续学？哎，免，我感觉讲吼，我是我甲你感觉我是感觉讲小可困难啦。我是最有兴趣，但是时间无够。我理解，无人话乐器。乐器啦。哎，咱去咱的东路遐。当楼家。哇，这敢咱嘛看起来简单，其实嘛无简单。对啊。当楼，好来。咱上尾负责东路。主角负责东路。嘿，来，我来，我上有你有足面的无？当然嘛是有足面呢。看阮遮汉草拢爱种好，甲人讲一粒无？是哦。哎呀，无讲就像我共款手多少。你试看嘛，你讲一个，看你的手咯。哎呀，甲大声讲落。讲落。他的音，因为你就他很早就买了，啊，他很鼓，所以他应该是我们团里面最大声的。上大声。对，他伊这材质较厚，所以现在会较响。哎，这嘛较高，人家会讲一个锣听会响。等于讲伊团就远的。对，伊的锣声其实都像单雷公共款。哦。对，啊，其实古早的锣声都是战争要煞的时阵，咱若求败，啊，就紧讲锣，对方就知影讲咱要求败。啊，咱若要开始战争的时阵，就爱拍鼓。哦。大家就知影讲。起人讲建鼓，起鼓啦，起正鼓。啊，古早时阵，你若起鼓，你不爱战，这士兵马上格杀无论。哦，开头的对吧？对。哎呀，听到锣声就代表我已经求败啊，你袂当搁拍。哦，已经求败啊，对。对，所以锣就是最重要。啊，你知影叫啥物叫锣吗？唔知。迄阵呢，阮要开始的时阵，你爱讲，啊，应该会起鼓。这叫做叫锣。叫锣，嘿，就是开始的意思。对，就是叫大家爱准备啊。上班啦哦。对。上班咯。上班咯。其实我有看到一个 pose 的用心，就是其实北管伫咧演奏的时阵，这锣咧使用的频率，比阮早时看到这人使使用的频率搁较悬。所以我咧想讲，应该是要互阮看这个物件，去了解讲哦，锣这个锣伊其实会使用伫虾米所在安尼。安尼会使吗？对，安尼会使。哦。啊，你讲除了安尼讲锣了，搁爱看后壁。咱锣要着空，要着鼓的空，就是爱看小鼓啊。爱看小鼓啊。嘿，对。啊，手紧啊，手拍呀。你手现开，你才看。哎，对。啊，搁是来，搁叫落来。叫落哟。好，叫来。我的这个倒手足含慢的，我用正手，安尼敢会使？但是要安怎跟妈妈配合啊？一种。哦，叮咚框哦。叮咚框的啦。啊，头前拢无，我只要叮咚框哦。安尼当然会晓嘛。无啦，啊，就后壁嘛。好，安尼你搁一遍，安尼阮三个合一个，好来。感谢合作，感谢合作。咱两个先配合一届。你两个因为我爱看老师。嘿嘿。好，都位，了对啊。你是嘟噜哐，哒，大家讲你要落来，我先听。就是安尼嘛，哒，对不对？等下，怪。讲这时阵，我想到我敢若迄只狗咧。
哎有型呢。我来甲你食狗，你莫甲我拍，我爱叽叽叫哟。我给你。对啊。哎，你小气哦。蛮像的。对啊。好啊，莫闹来，你嘛工作型的。咱全部来一遍，好不好？全部来一遍。来。他照着，他照着。有感觉哦，有感觉哦，感谢，感谢，感谢大家今日来我的表演，感我的表演家3秒表演，啊，唱歌唱一句，啊，表演3分钟，3秒钟，不是唱歌是唱一个，表演3秒钟，福兰虾，啊，咱这团叫做好兰虾，好兰虾，好兰，好兰，就是足困难的，考验阮大家迄个默契。有时阵袂当用看，要用听，所以等于讲是，搁爱目睭看，啊，搁爱耳孔听，啊，搁爱手，啊，搁爱足专心的。今日吼非常感谢咱的福兰虾，对啊，带咱进一步了解咱这个北管的艺术。我规人规文化拢甲提升啊！好，谢谢师傅，谢谢师傅啊，感谢，谢谢团队，哎呦，拍手，谢谢团队，聊好的哈，那人鞭打呢吼，对啊。好啦，那非常感谢，啊，是不是还有什么任务？对，因为朴书刚还有任务要交代。不是重点是因为阮今日有恁迄人使的时阵嘛，文创商品嘛，啊，就请去想看卖。对，爱开会一个，最重要。啊，咱而家拜别啦，咱的老师，感谢，感谢，继续练，好，谢谢哈，感谢。这我小感到。哎，要酒车？不是啦，安娜，恁兄弟过来啊啦！有下安全带呢，咱的 boss 搁甲你安排什么机关？搁出来，boss 过来啊咧！过来啊！小等我提。你今日你甲恁哥哥，哎，你唔通安尼哦！来，我买，好啦。恁兄弟，哦，哎，恁共做的咧，搞唔知呢？塑形的，啊就免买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出来啦！小等，我过去。即摆恁的广告任务是爱制作网络文创商品，我想恁应该是雾煞煞，唔知要对倒位开始吼。免烦恼啦，我有帮恁找到专业的设计师，即阵恁就前往望良边和设计师见面。望什么？望中边，望什么？望边哦，望中边哦，望良边啊，望良边倒位。我查看觅。啊，问姐姐，你知影望中边的？对对。望良边，红白枪，望良边一山。一山，望良一个地名啦。你去甲一山，大家都会甲你讲啊。好，拜拜，谢谢好。我来望良边，好，拜拜，拜拜，两边的等你。好。来，来，这叫偶像团体。拜拜哦，拜拜，再见。这是河吗？是这叫做鼻啊，哦，鼻啊。鼻啊就是池塘的意思。哦，鼻啊。哦，所以叫做望良鼻啊。对，我觉得是伊吼，应该是哦。咱车先停在这，咱去甲坐。咱是这个人哦。这所在水呢吼。真正有水，这真正有水，气氛就好诶。对啊，这有水呢。望良鼻。刚去位。对啦，看起来敢若足神秘的哦。设计师啦，哎，设计师你好，你好，啊，少年呢？哇，你好，设计师，安那称呼？啊，我叫阿中啊，阿中啊，哇，看起来足专业的。啊，我讲艺术家啦。安尼阮
坐咧讲，坐咧讲，阮来遮有听讲有任务吼，讲要找你甲讨论啊。对。啊，这是咖啡厅来，要啉咖啡无？没有，会使吧？咱互你请。而且佫有摆鸡吧，嘿，佫有放山鸡。书应该是袂当是巴肚枵的啊。嘿啦，袂晓当医生先做工课，先做工课，记咧。正经的代志先做。要做啥工课？喂，当罗。下班啦。哦，巴肚枵安尼。对，先个工课先甲你分享，阮今日做啥物？对，咱拄则有做这。这是咱去迄个西啊，迄个有铁工厂啦，林五铁工厂，林五铁工厂，啊，因遐拢专门咧做铜锣啊，铜锣吼，啊，因即摆因有设计这种小卡的啦，要做，当然是做纪念品的感觉。因为伊是第三代，啊，第三代就想讲用这种较古锥的物件。我就是讲，看安怎甲设计师讨论吼，进一步咱甲做佫较有当吸引遮个消费者，嘿，看是毋是？大家想，大家做伙想。咱若讲干啦，安尼可能。你看，来鱼缸啊，鱼缸啊，会使咧，佫会使安尼讲啊，看你会甲你讲。是毋是？安尼就当诶。你还可怜咧，挂久来鱼啊，愈来愈长。啊，有嫁出去无？有哦，有看到钱。这讲几下就走去啦。因为这吼。爱有声，我有看过一种手机啊，啊伊了咧，会使咧，念经咧用诶。会使画看嘛？你若新的机仔摕来安尼扣了，那机仔歹去，买一支，袂歹呢，你这想法就好诶。真正画出来咧。哇，你这手路遮紧。做成手机啊，迄落啊，你想法水安尼画起来。足够水，这我会买哦，这我会买哦。这个是真专业的。啊，这我这沙律的，沙律，OK，会使。你是拢用画哦？系啊，用画。大家拢用电脑，你用画。对不？安尼才会当摕一支水。对。哇，对唔对？摕一支。嘿。啊，摕起来，会当路的啊，而且迄是啊，迄支啊用啊，会使扣啊。啊，我知影。啊，嘛会使摕来撸迄个画面呢。哦，写字的迄个笔。哦，你这边啊会使放这环保筷。哇，哎，对。扣个巴肚遐环保筷摕起来，直接食物件。会使呢。但是你像这新但你像这物件嘿，这你开模落去做呢。对，我就1000外块啊。做2万，安尼会收这个袂歹，这小等咧，庞哥，你看你若迄无啊，啊这样咧直接放在中，甲扣。这是要头。你想无？你想无？因为有个人想物件，伊会安尼，对无？伊手会安尼，伊咧想物件。啊，这代志到底变？噔。我想来想去，敢若想到这尔。这看起来敢若是食的哦。东螺烧，喂，东螺烧，你小叮当你。无啦，无啊面顶啦。水画出来，啊，这目睭，就咸的。你淡薄仔就甲巴哩。这是巴蒂哦。喂，这我啦，这较散我睇起来。我想到吼，你看。这跟那古早时悬赏令。古早迄原画有无？哦，迄好价人有无？三档。规看呢，足好价呢。即摆人吼爱趁钱嘛，派头啦。无两个。啥物做啥物哦？啥物物件哦？安尼规挂呢，挂规挂。啊，这吼，你想的拢较。古早人的。我歹势讲。古早人有钱就是咧吊几排哦，你看。收钱的迄落。收拾钱啊。收拾钱啊！对。这个有在做收拾圈啊？系啊，我是讲这收拾圈啊，在吊手机啊顶管嘛。然后比如说镜头嘛，惊这镜头歹去，会使藏来那保护镜。惊嘛，你啊惊歹去嘛。哇，马是会使哦，马是会使。所以咱即摆是要利用这个路本身落去做变化嘛。对，但是我是感觉，因为伊的重点是伊拍出来有声音。啊，这特别，这条线就有一个重量伫遐嘛。啊，若甲拜拜结合咧，拜拜，我去拜拜做啥物？会去等迄钱啊许愿。
蛋钱会有一个神香啊，你的蛋10块安尼。蛋钱许。就是讲哦，会当为人带来福气的、好运的。 替人趁钱的，哦，才会种创意的物件哦。对，感觉人就较有兴趣买啦。你感觉好看，伊不一定爱买啊。啊嘛有实用，好看。对，你讲对。变成买登去有实用。对。大家拢会使用。安尼洗玲珑。嘿，有啥物物件安尼甲？ 安尼就是头较戆啦。对，我淡薄爱困，我看你爱困。甲你身躯顶的钱拢摕出来。这钱呢？哦，安尼有声哦。哦，用钱啊卡。哇！有啥物物件是伊放咧上下骹，啊，然后物件弹落去有声。物件弹入去，物件弹入去，对无？对。香油钱。 但是要放喺下骹哦。小等咧，无啦，啊，就是用这个概念，啊，但是唔是添油香，是阮家己存起来的，欠阮家己的钱啦，欠阮家己的啦。哦，唔是放喺庙内底哦，唔是甲新民欠钱，是甲阮欠钱啦。你讲迄个做欠钱桶吼，迄个做欠钱桶。欠钱桶会使哦，会使哦。做圆的，做圆的。 伊迄会使啊，但是落落去无声。无声，我感觉是爱用，袂安尼，因为我头拄安尼弹嘛，对，你安尼徛就有声嘛，你看安尼，比如讲安尼就有声。哦，但是阮若用吉的咧，吉，你讲爱弹。咱若对，爱欠钱就是用吉的。我今日欠50块啦，我欠30块啦。你这我想到一个，阮去迄个夜市啊耍的迄，我画一个，小等下。 牵落安尼，棒球算棒球，你牵的哦。对哦。啊，看会使连做一条线、两条线。就是咧，这是一个安尼。9公格，是不是对，啊，但是伊是正方形。正方形。正的。哦，一个抓，一个箱安尼吼。啊，遮有一个空，啊，你咧投钱的时阵，你就为遮呢。哦。啊，算讲好耍，啊趣味。啊，安尼我知影你的意思啊，咱咧。 用正面的安尼。正面给。油芳这是10块，但来还是空空，啊，这下骹就是变安尼。哦，你安尼欠只钱就差的。空，啊对。安尼，空隆，卖安尼。安尼你咧欠钱的时阵吼，你咧欠钱的时阵，规家伙拢知影。我讲哦，这个囡仔有乖，妈妈阿嬷拢就。但真够人咧边仔跳舞。对啊。你笑，你过，啊你咧欠钱那有轨道哈，不是安尼落落去尔吗？对哦，落落就好啊。欠钱就辛苦。对，落落就好啊吼。啊，你搞我真急了嘛，就好笑。1块尔，你只落落就好啊吼，对啊。安尼弹起哩，讲伫遐，哐，啊，塞入去。哦，啊，你才做一个高安尼哦。嘿啊，做一个安尼粗的就对。嘿，粗了。钱先讲着咯，出声啊，再搁落落安尼。嘿，到想的无，阮是落落才讲着。阮就是讲是倒落去，啊，才有声，讲入去安尼。阮本来是想是安尼啦。电刀柄。等下讲着，我等下先讲咧，才落落安尼。对，因为使做遐足水啊，阮。啊对啦，迄种。对啊，你用看到啊，看到啦。哦，啊你安尼变做讲你安尼趁钱有声啦。这句好，趁钱有数。提笔。趁钱有声。黄山亮。这敢若一条歌咧。对啊，你有一条歌直接写趁钱有声，然后阮四个来唱。一个歌词的啊。安尼我知影大家的想法啦。安尼哦，无过钱工啊，趁钱有声。对。安尼我感觉袂。爱有声重点。对。有声。啊，佫有萝卜的这个。爱有伊的这个弯手。弯手，会使。啊，大人囡仔拢介意，啊会使方便买着。啊，袂使收贵，袂使收贵，爱买的啦，拢爱买。对，嘛是袂使收贵，对。袂使收贵好，安尼我
才大家想法，我结做伙，为较水，好，为较结规完，结规你想一个商品，互因大家买定个会趁钱。那呢？你想无问题对不？无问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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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问题。好，来夹饭。好来，咱想看嘛要食啥？来，想看我要食啥？我去找。你卖钱趁钱大，家，你那卖钱趁钱在开钱啊？无啦，这 boss 请，boss 请。好不好？帮人开业。恁家有放山鸡哦？放山鸡，来细讲，是今天才是这收了的啊，紧的啦。哎呀，阿刁，走。阿刁，哦嗨哟啦，搞炸，哎呦，设计做好啊哟，哎，真啊，这么用手画吼，这刚阮讨论了啊，我转去画画，安尼大家看卖一下。哎，足水呢，哎，而且伊真正是安尼。这就是你想的迄招嘛，系啊，哦，你钱牵对迄个灯笼去，嘿，哎，是有点一声。声呢，这设计这是茶的，菜，啊，这是这个两片当片，哇！你这高级都这这钱当啊，这真特殊哦。对啊，这2000块大家咧，想，大家足搞的。就有质感的。啊，无咱来甲头家讨论看，好，林大哥，看啦，好做，好来。师傅，林大哥，阿嘿，阮来啊，阮来啊，来啊来啊！啊，阮传你厉害的，消息，好消息，好消息啦，来啦，来，哦，够听。要听者听咱介绍这个设计师来吼，设计师，这阮设计师阿中啊，上拍铺的哦。这是阮大家想的。这人讲这是迄钱筒啊啦吼，一般是讲欠钱筒啊，但是咱这叫做趁钱筒啊。对，阮大家想吼，就是你这有灯笼足特别，所以阮会使囥遮会当用这个灯笼安尼吼，哎，这是人，欠落有声的有无？比如讲你要欠10块啦，你就安尼弹入去，啊，就欠啦，欠10块啊。这个钱桶内底。对，因为重点是阮想足侪物件，但是阮想到一个足重要的物件，就是这灯笼一定爱有声。伊若无声，藏咧遐水水，啊就无意思啊。讲无晓，啊讲无响，对。我嘛甲你唱着四句人来，哦，像安尼啦，像安尼，啊你来，这有你做迄。这钱吼，啊，譬如讲这是咱的趁钱，这是想啊，你泡茶，你泡茶嘿。哦，来，钱钱筒啊来啊，趁钱筒啊，对吧？对。我甲你想着4句啊，吼，或者林我讲的，林我讲的嘛，吼，林我讲的，代新团，哎呀，哦，咱是第1代、第2代啊，第3代啊，已经2代的新团长啊，哦，啊，灯笼一响，趁钱有声，哎呦，弹起来了，真正有声。这个物件就代表咱这林我铁工厂的精神，哦，啊，佮代表咱在地工艺，哦，啊，佮大家吼买定佮会趁钱。啊，中嘛用甲做较轻巧。上主要咱咧讨论讲是毋是，咱这边会当配合。这寸球就会合的，就会好。哎，多这寸球，伊讲啊，12公分了。系啊，这几公分13，嘿，13？13，啊，我。你的设计是几公分12公分。啊，呛死。啊，你就唔免去开模啊，你就用这就用这就好啊。对啊，啊嘿，你看卖，你感觉安怎？因为阮少年人吼，阮。对啦，恁少年我嘛捌有对啊。啊，恁坐去外口去。无啦，少年本来咧上主要是讲针对少年的市场，看安尼有法度接受。我跟爸爸咧讨论嘛，想真侪物件，想袂出来讲有啥物新的创意，会使发扬这个当路的文化。你讲我看这个图，看你有做起来，做袂起来。你以这个赛事落去做，你的迄帮你边啊边啊，这个材料嘛是重嘛，对嘛是重对。可能无遮大地的。哦，这个感觉足重的，对，这足重的。你若这若塌去，哇！
这外高啊。 这个1米的高度，哎，1米的高度，1米高度。啊，1米这种成本会介悬咯。这一片咯，这一地可能爱几千块。几千块呢？安尼就袂使卖1680啊。对啊，几千块。哦，这个爱搁收钱。就是重点咱用重就好啊。啊，你那边啊，这两个帮你看有较薄了就较轻啊。啊，你薄的，你若较薄，你迄个挂迄重啊，你裁得掉无？爱试看嘛，爱成就伊迄重量。对，因为久来伊迄个路看是嘛无大，对我讲是12公分啦，比这较细。系啊，嘿，所以应该是有法度的。起码咱先做起来吼，莫去计较讲有做成本，先甲物啊做成起来，啊再来讨论讲材料要用啥。哦，若讲这个物啊，感觉重无好先，咱就用金嘛。等你这句话。啊边啊来甲通金啊调先做出来，啊，咱写起较好。半先甲拍出来。哎啦有啦。啊，若讲大家感觉袂歹，啊再来讨论讲看安怎成善。哎，计划讲这个物啊，在感觉同提成本来做。哦，想到这钱筒仔的这个想法，我感觉足厉害，因为用这钱吼去甲讲，啊，佮有声，啊，你欠钱的时阵愈欠愈欢喜，对啊，路声一险就赚大钱，我感觉足厉害。听一个声音无？对啊。啊，一个我兄弟俩讲啊，手脚要你讲伊只狗吼？嘿啊，拍到要无电呢，啊两个少年唔知去倒去。哦，来。看到啊，伫遐咧凉啦。有吗？我来无看到。伫咧这个条啊边啊有无？唔是啊，迄阿伯啦。有啦，条啊边啊。是嘛？搞。好。你有听到一个声无？大，你有听到声无？恁两个，就是迄只啦。哎呦，刚才菜。明显的。后要安怎啦？要去吗？恁两个少年嘛，甲差不多，你早就无飞啦。有啦。啊，搁有我到无电去啊咧。嘿，莫甲我惊吓，阮伫遐听足久啊，唔敢过去，唔敢过去，你知无？紧来走啦！有林木，来。有点是看远，啊，感觉是敢若空体路足恐怖的。对，敢若恐怖片咧。恐怖片啊！恁两个爱面对啦，阮第摆话唔免面对，恁爱面对。我整顿去困，我望到伊有做面嘛，做恶梦呢。係啊，我看到伊，你抱伊呢，是去看卖啦。緊嚟啦，面對啦，愛面對。伊就甲放心好啊。你要创啥啦？哎呦，阿高啊！怕！你等。啊！你拍伊，我哪感覺會聽啊？怕伊，甲怕你拢共款，我怕你啦。怕死就冇人夫啊！好了，来，哦 ，boss 有啥物？现主持时间早起8点，大家较早，我是恁上爱 boss。想要制作东螺文创商品，一定爱先收集东螺相关的情报。恁敢知影传统艺术中心有东螺报时？任务来咯！请恁即阵随去传统艺术中心找报时东螺，并且翕趣味的东螺梗图，通做宣传使用。这无简单呢，加油！好。去传统艺术中心。对，但是我去足侪届，我唔知有迄
当罗报喜吼，拢去遐翕相尔啊。我嘛敢若无印象咧，看过。没啦，咱来遐看就知啊。好来来，找报啊，这个放生。你卖个顺啊，拜拜嘿。老弟啊，就较无代志。走啦，来，我来塞车。好，无念迄只狗狗落来，哦，够恐怖。哇！我头一届来遮呢。团结中心哦，你头一届来哦。我头一届来。我甲你讲，遮有足侪戏会使看，啊嘛有足侪耍会使耍。遮足水的呢。毋是干那看呢，咱都有任务呢。报时讲要找报时当罗报时啦。当罗报时。罗。哦有啦，足明显的啦。伫迄个林某工业社看到这。水姑娘呢？水姑娘呢？无我看这啦，这是来接任务的啦，来接任务的，这是咱报时的老师哦。我是广告 start 哦。你是专门报时的吗？对，我就是你在等你。你是有一个表演，有一个表演报时安尼。无唔对。即摆来到5时啊。5时是几点？恁敢知？11点。 11点到几点？我5时新呢。时剩一个。哦。啊，恁敢知影这12时辰要安怎念？哈哈，当然，咱是公司的广告 start 台语台，绝对爱知影喏。你知影？嘿，来，由你开始。猪跳引帽。嘿。心机5米。嘿。深入浩海。嗨。 无我的代志啊！你讲了啊，嘿，嘿，真牛啊！谢，我来报时，互你看。报时来，好，来报时，来。哦，50日正。 50日正。哦。50时炎日。 满天烧，水车透明，金光油。照着庙顶家己烧。八仙三清。 对恁笑，你真正有够厉害诶！你是本身学跳舞的吗？学跳舞的。你干嘛？我歌戏底哦。歌戏底。嘛唔是啊，拢爱学。医生讲，古人在这艺术中心一定要足厉害，会晓唱，会晓拍，又会晓跳舞，会晓讲，会晓讲。系啊，都只讲了就标准的咧。标准啊！啊，会晓唱歌，会晓跳舞，尤其这个时间，逐工来做这个表演时阵，拢是每一天同热的时间。对，哇，真厉害。但是每一点钟拢爱播吗？每2点钟。哦，每2点钟。时间到的时候都爱播，所以无共款的时间，无共款的时爱量。所以是总共啊4五种。嘿，4种。 4种。11点、1点、3点、6点。哦。就是报4遍尔啦，半暝也无咧报啦。我一惊死人嘅，就恐怖嘅。暗时行过哦，发生什么代志啊？所以讲，咱的任务已经达成有啊。安尼吗？你爱学一条诗吧，爱学念看卖无？学念看卖，你头拄讲的迄诗啊？要学几点的呢？靠中道嘛。做一个时间吼，念得较短，较简单。较短啦，无啦，阮较早咧学的时阵拢共款啦。共款的啊。你较早咧学，表示你会晓。我袂晓啊，爱教。时间到的时阵呢，然后咱学迄5点到7点，好5点。大家拢知影暗时啊赢先锋嘛，啊5点是酉时嘛。酉时。
有时顶头蛇玲珑，有时顶头蛇玲珑，有时顶头蛇玲珑。好，这句互你。好，晓无？各路新将迎新红。 各路新将，迎新将，我讲的啊，这新闻就新手我未算到。头前也有百家将。哦，头前也有百家将你这不较简单啦。上尾一句呢，七爷八爷在其中。 七爷八爷在其中，我知啊，七爷八爷在其中。你有背起来无？有时顶头蛇玲珑，有时顶头蛇玲珑。 各路新将迎新雄，各路新将迎新雄，新装马屁，新装马屁啊！初一，紧张啦！各路新将啊！各路新将，来报时，有时顶头蛇玲珑，各路新将迎新雄，头前也有百家将，七爷八爷在其中。今嘛就是咧广告 start 上歹的角色啦，歹无啦？介绍一个啦。我跟你讲啦，呛落啦。我叫山狗。山狗。原本是山鸡啦，啊，这因小弟山狗啦。歹啦！歹啦！啊，这啦。收落来啊，人家13妹啦，我13妹啦。做38的啦。哎啦。歹啦！飘无啦。10分就300啦。 10分300啦。啊，这嘛就歹啦，介绍一个。 恁爸啉大杯啦，大杯啊！原本是香港的大飞哥，今嘛变大杯。伊拢啉安尼一杯啦。真奶加大啦，全糖的啦。歹啦！快无啦！啊你咧？我就是上重要迄个啦。多一个？陈浩南呐。啊这啦哈。有友好无啦？哇！大家出状元无啦？哇！就歹无啦？对啦。惊就好啦哦。惊就好啦，阮是为香港来，因为阮住铜锣湾嘛，对无？当楼摕出来，楼摕出来。哦，当楼嘛，会种细汉的啦。咱不是香港来，咱是香港卡呢。来，讲一个，因为博士叫咱爱翕这梗图啦。这个天气哦，真济哦。铜锣湾人是扛把子，我是铜锣湾扛不住啊，扛袂掉啊！挡袂掉，挡袂掉。紧的，伊头拄仔头前看到一个庙口，感觉足适合。会使。咱等下翕。阮甲铜锣湾甲迄个艋舺做结合啦。对，专心的有梗。有梗吼。拍梗图吼，头前紧的足热。哇，挡袂掉，热到要死。 喵。阿玫瑰好哩。没错，随便啊。好，肉丝来啊，肉丝。来欢迎咱的迄个台湾第一牛郎。我一支罗兰到宜兰，所以你有做名叫做罗兰，对，完全就是伊啊，有够像的呢。我罗兰你知影？我罗赖吧？罗赖吧啦，你知无？嘿啦，住在宜兰的罗兰。 啊，掠一个路安尼，安尼好。咱伫后壁翕，后壁拍嘿嘿嘿，梗图。哎，真好看诶！拄则迄个导我啥是啥？你讲起来乌白咁看，你敢会使爱我？
落死！你把我这提起来。我真正是无看到你，我根本用落死啊！你去食海水好啦！昂昂昂，小叮当，小叮当，啊你会食这个呢？当螺烧呢？当螺？哦，烧，当螺烧，烧啊烧，哎，你演了就好个呢，真正敢若小叮当讲，你有法度演呢，对吗？大雄，创啊，你干呢？好啦，阮这个梗图就是安尼嘛，因为当螺嘛，当螺烧，对，拄拄好 match。对。老师辛苦啊，辛苦啊！哎呦喂啊！拢未听过，哎呀，叫阮母教。老骨头还没有恁母洗，真对啊，一个少年的感觉无？哎，我还没掉刷呢，我坏啦。你派完无好做吼。哦，无好做。我想讲咱来派任务的，结果咱变做任务啦。对啊，本来想讲叫你两个做就好啊。叫恁变去。一个变罗兰，啊，一个变小叮当。哦，足辛苦的呢。啊，不过迄了袂歹。但是讲真正有效果，有效果。做伙安尼斗阵嘛，真趣味，真好势。对啊，当你开辟另外一个市场啊。对啊。对啊，你看，阮先看咱迄个铜锣的当锣湾的迄个，来，你看哦，安尼，有无？哦，哎，大家好！哇，小腾腾啊！哎呀，辛苦！你已经做好啊！做好啊！哎呀，辛苦！你已经做好啊！做好！这啦，紧嘞！人来就好，这是一个哇，咱这只讨论呢。对啦。来，大家先啉一个。不管你做了安怎，先啉就对了。辛苦大家辛苦，大家交杯哦。辛苦！哎呀。哦，恁，我要先看，赞，来。我要先看，足期待呢。你要看来食无？哎，一人看一间。看到了。表情管理哦。哎，水呢？水吗？来，我跟你讲，你头看。阿胖，你看一下来。好，水无？这是跟这我免讲，是跟你想的这足像的哦。反应还遮大哦，来，一人哦。你这想过伤含义啊？这完全跟我心中内底想的一模一样啦。你看一下来。等下。入围的有董志涵。你要生气啊？真好看！真的？哎，真正好看啦，无啦，拄则伤合，啊，不过真正足好看的，足有质感的。我第一眼看到贤哦，这个表情你知无？你讲，迄一看就感觉足值钱的，你知我感觉黄金同款，足贵感觉。哎，这卡足甜的呢。来，我你摕出来，啊，豆豆摕哦，你摕好。啊，迄卡咧，同款的。还是阮先把这摕出来。好，阮先摕这卡去看卖啊。犀利哦！这真正黄金的哦。手尾来再起来。这有分量。多谢我阿爸父，我今日就是个当罗奖哦，就欢喜。哇，有这样哎呀，真正嘛客气呢。你的灵魂啊，吼，林我讲嘅，大赛客，代代新传，吼，当罗一响，趁钱有声。哇！哎，这真正安尼，感觉足有价值的呢。还是讲咱来遐问人，咱来做一下市场调查。这重要，这重要。对无？好大家有介意无？这时候咱再来决定讲要安怎卖。嘿，先算一下。嘿，咱先来做调查去。水。啊，你先趁水。好，啊，你先行，你先行。哎，较紧的，隔壁人较济，紧点。哎，你先行好。喂，锣声一响，响透天。有啊。添福添财，
再满钱啊！哇，过来，我过来，来，我过来，我过来。今年来看阮的文创商品哦。来哦，来哦！林武工艺社最新推出的文创商品。这内底是小朋友，来，看买，来，来，加我黄山亮老师。啊，还有咱阿庞老师。楼顶就楼卡，阿母就阿爸，嘿来，阿公就阿嬷，嘿，少年妹妹阿哥家己来就好啊，少年妹妹来，哎呦，水妹妹，来，我来介绍一下，这是阮的灯笼，好，林武工艺社吼，伫个咱宜兰地区专门咧做灯笼的，做灯笼，啊，我用这灯笼吼，想好想一个变做设计一个吼文创商品，嘿，文创商品，啊，你知影这是要创啥无？这是要欠钱的。哎呦，早买早趁钱哦，慢买哦，你就要等3年。哦，安尼足远哦。加油哦，加油哦！哎，爱敲到，爱弄敲到，加弄，这个。安尼才趁钱才有声吼。看你，哎，差一点嘛，差一点嘛。三个机会，三个机会。较头前一步我紧。较头三个机会。哦，来哦。哎呦，你是有近视哦，你是手机啊耍伤多哦，足骨。这都是人客，你要较客气的。对啊，你现在要做生意啊。好来加油！哎，有啊有啊，赚到大钱，赚到大钱啊！发财！当桥啊！哦，看你来赚大钱啊，全家拢赚大钱。大好呀！一两三，掉！哎呦，差一珠珠啊！哦，一个赚大钱啊！啊，一块就赚大钱啦！哎，这个我都掂到啦！啊，一人一届机会尔吼。来。啊，一块就赚大钱啦！哎，这个我都掂到啦！有掂到。直接挑一个。哇，好幸运哦！厉害啦！来，这个就是送给你的，送给你的，这送给你的哈，加油哦，弟弟！哎呀，谢谢给你保庇，差一丝丝啊啦！哎，当锣一声，子孙代代好名声。当锣两声，平安健康真好命。哎，当锣三声，金银财宝我大听。好，来，咱这卡吼，趁钱通啊哦，这不是干那欠钱尔，这趁钱的哦。哪欠搁哪趁，凊彩赚，凊彩赚。赚愈多，欠愈多。哎对，啊这卡吼，大人囡仔拢有介意啦。你像阮的迄市场调查结果，吼向2位头家报告，大家拢算甲足欢喜的。是哦，一人大家拢想要一人炸一卡转去，可惜咱只有一卡尔。啊，真侪人来看，啊看，我刚才用看就介意啊啦。系啊。老师无安尼，来，你做回来先来一个。这样有单有保庇啦，啊若单有对就赚大钱啊啦。准备开始。哎呦，单对赚大钱啦哦。高算的呢。高赚呐。哎，大好名声啦哦。哇，来，动作甩卡啦。甩卡。哎，阮某无看，啊，紧甲甩卡弹落去啦。健康平安真好命啦！来玩啦！你 N 嘛是安尼吼 ，N1。哦，我今仔有够好运的，出门捡了50块，啊，等下紧甲捡起来啊！金银财宝满大厅啊！哎，哦有哦，一声音部分是大家拢介意啦。对。哎，造型嘛真水啦。嘿，来，
还是两位徛较近啊？对，因为我嘛是有考虑到吼，就是讲伊可能伤重啊。成本的问题。成本的问题，这若讲这两片嘛，拢是用这个重啊去做的话，啊有白种的。对啦，用白种载起的。就是安尼。哇，其实嘛就水的啦。其实水的。乌金啦吼。这少年人嘛介意这种乌色，安尼亚克力这种感觉。红水乌大斑呐。啊，还有一点啊，伊这阿爸有无色嘛，佫做甲无共款，有三个色，看起较活泼啦。较少年色。较少年较活泼安尼啊，嘿，对。哎呦，鱼都其实这嘛是袂歹啊，对不对？来，你试看嘛，真正嘛是袂歹。这就较轻巧。嘿。哦，恁做来配合有个人厝内面的装潢吼。对。少年开就会使买这种的。是。这有的吼。这较工业的啦，工业风啦。但这个 fashion 啦，无共款。因为这其实今仔日嘛有调查嘛。是。我想问200万的人的这意见，超过哦。超过啦。今仔日咧问这侪人去做这问卷调查啦，啊，大部分拢是讲足好耍的，啊嘛就愿意讲甲尾倒转去。足趣味的。足趣味的。啊，嘛有人讲买大卡的。嘛是袂歹啊。袂歹。算讲感觉两种拢会使送啦。这算讲 CP 值嘛袂歹，嘛袂歹。无共尔。设置袂款。好，两位会使先转去坐，因为佫有一个秘密要甲恁讲。对，这嘛是阮当初想的，想要甲这个东路啊，甲这个网路的这个元素放做伙，你知啦？好，这就是讲吼，就是甲你画迄个咱少年人的梗图啦。啊，这阿贤一定知。会使互恁放在恁的粉丝专页啊，对。啊，迄互大家观众朋友去看。感觉主要是互感觉足趣味的，趣味好耍，伊就是要分享互大家看。先说介绍这个商品。对啊。好来，啊，阮是用这个电影哦。嘿，恁知影这啥物电影嘛吼？对哦，铁达尼克。啊，主要这个灵魂，因为这个女主角叫做罗斯，跟罗有关系。罗嘛，对哦。啊，这个就男主角杰克。啊，你加恁的这罗，当罗。啊，你的嘴咧画啥？伊在画讲 I'm King of the Law， 就是写这吼 I'm King of the Law 啦吼。啊，这就是第二张。对，哆啦 A 梦。少年家知影。啊，因为哆啦 A 梦爱食啥？爱食当罗烧。这就是咱这个台湾的吼，这个牛郎的帝王啦。这看到就要参拜落去啊。我是 cosplay 日本的迄位上红的。哦，第一名牛郎。第一名。第一名牛郎罗兰。对，啊，我们台湾。因为即马摕东楼伫咧宜兰叫做罗兰啊，摕东楼带宜兰啊，啊就是即马少年人流行这个谐音梗啊，啊阮就用这个罗兰换作那个东楼的楼啦。但是我敢讲啦，这个图吼传出去以后吼，唔拿恁生意好。2个以后吼，就节目拢大家拢叫伊做这啦，拢要叫伊办这，以后生意嘛会好。以后演唱会拢会有这个。对。这个上新的造型啊，有一粒挂个东路。啊，上尾一张是咱，这算讲香港一出最有名电影啦，叫做《古惑仔》啦。啊，因为这戏的主角拢是住在这个铜锣湾嘛。好切。铜锣湾呐。古惑仔啦吼。对啦，古惑仔铜锣湾啦。咱戏的唔是香港来的，但是阮戏的拢有香港卡。对两位会使来帮我拍分数，啊，请咱阿贤哥咱头家。啊，我这紧张啦！啊，你会使拿互阮分数啊，拿讲，吼，看有啥物意见拢会使讲。当路是我做的，啊，我互伊10分。哦，你家己鼓励家己啦。高水。啊，搁说咧吼，恁有这个想法，这个idea吼，我嘛是爱互恁10分。哦，好水啦，水开啦。好，计有满意的哦。过来哦。恁的这个想法了后，咱的设计师个咱设计落，我感觉伊嘛是爱10分哦。用心，伊足用心的，真的。无设计师咱做袂出来。怎么设计师的？阿中的啦，阿中的。我来面再搁讲，啊，这边我搁讲。我先互10分互罗兰。罗兰。这是亮哥安尼牺牲。啊，搁10分互哆啦 A 梦。
然后搁10分吼，设计师阿中都是伊绞尽脑汁安尼，教阮想这个物件出来。哎，互阮才好阿弟会使互阮参考啦。哎，所以这10分。赞。过来，互阿爸。哎呦！哇，无啥讲个。分享。啊，这可能是别仔见要对鬼看。我的心要丢丢。因为一个重的，一个是阿可里来讲，这两个我拢真满意。啊满意哦，爱感谢哦，亮哥啊甲大家安尼吼。啊我这物件我嘛甲阮囝做。啊，佮阿中设计，但我爱斗大家，但我嘛爱甲斗落。大家拢有分数，大家拢有啦。感谢老师，嘿，老师，你这梗图拢巴迪收的啦。安尼一定要有巴迪。哎，对。我的部分，哎呦，对，大家拢满意，拢有满意，分数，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拢满。最后留一个，这是大家福。咱大家若来录钱，大家拢有福气。哦，我斗大家。好，斗好观众。完。恭喜恁得到满分，经过大家集思广益，完全甲东路的特色融入到文创商品。相信大人甲囡仔每一摆录钱的时阵，配合东路声响起，唔但得到祝福，嘛会当体会这路师傅认真的手艺甲用心，好耍阁好用。相信改进了后再推出的东路欠钱筒啊，大家一定真喜欢。嘛希望到时阵趣味的东路梗图会对你带动宣传，恁真正是愈来愈赞哦！来，东路一声，趁钱有声，好耶！大家满满。